记者杨兴汉台北报道，曾获金曲特别奖的资深歌手美黛一月因肝内胆管癌过世，享受80岁。他的告别式今天于台北第二殡仪馆至真三厅举行，包括林冲、张刘琼、侯立芳、吴敬贤、张琪、叶寇、上官平、吴秀珠、李静美、金鹏、孔兰寻等歌手亲赴现场，要送好友最后一程。美黛曾唱过《忆难忘》《我在你左右》等歌曲，她在1月29日就因为癌症过世，家属遵从她的遗愿隐瞒过世消息近一个月，直到2月底才对外公布消息，让歌迷与圈内好友更为不舍。美黛的家属于上午7:30举行追思礼拜，亲友采取基督教仪式进行，并定于8:30公祭。他的好友华丰文化总监刘国伟受访透露，美黛姐对于身后事看得很开，早已写好了遗书，她希望把最好的一面留给大家，这十几年都不要上电视表演可以接受。美黛更以交代丧礼都不要收东西，不希望亲友麻烦。侯立芳稍早在追思会致辞，难过落泪，表示美黛是个助人的好人。记得在17年前我过50岁生日，她一口答应我，她坐在椅子上唱三首歌，她说她脊椎有点问题，这种情分我难忘怀。她对我说，侯立芳，我们都是努力工作的人，实实在在的人，我说我会记得你的教诲。她打我一轮，说属兔的人都很善良，她照顾后劲，还向唱片公司推荐，却从不邀功。他桃李满天下。美黛资料照，华丰文化刘国伟提供。美黛告别式，女儿又哽咽致辞。记者胡顺祥社。侯立芳二夫妇出席美黛告别式。记者胡顺祥社。